史诗级的大跳水出现了，美国股市崩塌了。托特朗普的福，美股直接上演了自由落体式的崩塌。道琼斯指数2天狂泻了2200多点，整个美国股市瞬间蒸发掉了5万亿美元呀，相当于把整个日本的股市都给跌没了。毫无疑问，这出大戏的导火索就是特朗普宣布要加征新关税。特朗普当时说的很好听啊，说要保护美国工人，结果却把美国自家股市给炸锅了。之前咱们也说过，特朗普的这个关税策略就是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，但是没想到砸的竟然这么狠，脚趾头都砸没了。特朗普想用关税大棒吓唬别人，结果第一棒先砸在了自家科技巨头的头上。苹果、英伟达这些个科技股那是带头跳水，亚马逊库里的包裹都还没跌过这么狠呢。更搞笑的是，美联储主席鲍威尔当场拆台，说现在降息就是给经济火上浇油，搞得特朗普现在在社交媒体上喊话啊，降息都没人搭理他了。要我说呀，这就是偷鸡不成蚀把米，本想用关税给经济打鸡血，结果先给自己扎了一管放血针。美国的这波暴跌呀，可不只是数字游戏了。摩根大通已经预警美国今年的 GDP 要负增长了，企业裁员潮估计也已经在路上了。更麻烦的是，全球市场现在就像惊弓之鸟一样，比特币也开始跟着上蹿下跳了。很明显，这就是牵一发而动全身。美国老百姓的养老账户已经缩水，跨国公司的供应链要重组，连带着咱中国出口企业都得重新打算盘了。现在最该问的是，这种伤人1000自损800的策略还能撑多久呢？